Story by Dear。该梗出自 Talking Red， 玩法类似会说话的汤姆猫，主打语音复读互动，但角色 Red 不会复刻人声，只会用鸟叫敷衍回应。而且每当 Red 进入聆听状态时，画面就会弹出巨型大手和夸张的大耳朵来强调他正在认真听。由于该画面实在太抽象了，于是在24年左右时就已小火了一波。 I repeat back anything that's said to me。而到了25年末，开始在 TikTok 彻底爆火，并被网友大量整活二创，衍生出各种画风版本。如今这个表情包常被用于发癫和整活等场景，或者是用来表达在认真倾听，但实际上是在敷衍与反讽的态度。